订阅本频道，长期更新明星资讯。近期以来，实力派唱将劳模周深，可谓影视综全面开花。电视剧有由吴宣仪领衔主演的古装剧《淮水竹亭》的主题曲《曼陀》，与往常一样，在深深的献唱之下，金曲一经上线后，点击率一路飙升。综艺有真人秀节目《奔跑吧》13节目中，只要有深深的镜头出现，总能为我们带来意想不到欢乐和满满的感动。电影就更不用说了，前段时间刚刚参加完北京国际电影节中国电影华表奖等等，毫不夸张地说，只要国内举办一场大型活动，无一例外，网友都能在第一时间看到偶像深深的身影。而就在深深忙碌于各大晚会综艺，为各大影视剧献唱金曲的同时，还参与了国产动漫电影《时间之子》的创作，为主角团其中一个角色配了音。说起来，这并不是深深第一次为动漫配音，因为被天使吻过的嗓音，除了多次得到央视的肯定外，在电影圈同样也是一位戳。歌迷朋友应该都还记得，早在2023年时，知名导演新海诚就邀请深深为他的经典动漫代表作《铃芽之旅》献唱了同名主题曲。在北京大学首映礼现场，两位大师级人物深深、新海诚神仙同框。当时深深还代表华语乐坛和国内的观众，为新海诚送了一份极具老北京特色的吉祥物兔儿爷。尽管没能参与到配音工作，但深深的深情献唱，让这部电影在国内迎来了2次翻红。再有就是为迪士尼电影《狮子王》木法沙传奇中的主角沙祖配音，相信不少观众都跟我一样，当初就是冲冲的配音，这才决定抢票走进的电影院。深深果然不负众望，只要出现沙祖的名场面时，深深总能用迷人且充满磁性的声线逗笑整个电影院的观众。前有献唱迪士尼动漫100周年，后有为狮子王电影配音，难怪网友都说现在的深深早已不是华语乐坛门面担当这么简单了，严格来说，应该是一位国际歌手才对。所以结合前几次战绩来看的话，深深今年又为国产动漫配音，完全是情理之中的事情。为了让歌迷以及喜欢这部动漫的朋友可以更直观、更深入地了解剧情和角色故事，深深还特意百忙之中抽出时间参与了《时间之子》的上海首映礼。从歌迷拍摄的路透视频来看，深深全程毫无偶像包袱，虽然只是参加了配音工作，但和主创团队的其他人早已打成了一片。站在后台候场时，只见深深脸上挂满了笑容，整个人都显得活力满满。等到主持人邀请主创全员登台时，细节见人品，编剧和导演回头示意让深深先走，走最前面。此时深深尽显绅士风度，立马伸出右手让导演先走。不忘初心4个字的含义，在他身上被诠释的淋漓尽致。走上台后，深深和歌迷的距离只有1米左右，肉眼可见。这个时候，深深十分的害羞，听到有声米大喊周深我爱你后，就更可爱了。无形当中，还为我们贡献了多个爆笑表情包。主创自我介绍时，不论是谁介绍自己，深深都会卖力捧场，热捧程度，就连王俊凯都忍不住想说，你要不要嗓子啊？不是要开演唱会吗？乍一听，像是一句吐槽，实则是在关心深深。毕竟接下来的日子里，深深还要开多场巡回演唱会。通过这一细节，侧面可以看出，深深和王俊凯的关系远不只是合作关系。和贾玲、易烊千玺一众实力演员一样，深深和他们都是非常要好的朋友。王俊凯此话一出，深深瞬间就把现场切换成了综艺模式，回答道：那我保护一下，用低音的方式和观众打了一个招呼。上一秒刚刚喊完，下一秒就遭到了粉丝的拒绝，可见深深在大众心中的位置有多重要了。轮到他本人介绍时，还从裤兜里掏出了一张纸条，原来上面写满了阿木的别称。由于太过绕嘴，深深挑战2次接连失败，知道的以为是片中角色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全新版本的达拉崩吧，难度系数5颗星。最后一次一口气念完后，深深都说太难了，一上来就给自己这么大的压力和挑战，敢做这件事的人恐怕也就只有深深了。被问当初知道自己要对这个角色配音时什么反应，深深回答2个反应。
第一个是剧情要求配出气不够，毕竟深深是个歌手，气太足了。可即便如此，深深还是非常出色地完成了导演给他的所有任务。第二个是终于遇到了比达拉崩吧歌词儿还要难念的名字。第二回合，主持人让全员拿着道具表说出一个特殊时间时，深深那叫一个走心，把表针调到了下午5点半，意思是5月30号。一起走进时间之子高能介绍完后，全场一片惊叫。搞笑的是，导演看到深深这么给力的宣传之后，来了一句：“还是你有正事儿。”简单一句评价，逗笑全场。第三回合，问这次配音的过程当中，给自己留下了什么样的不同感受？深深教科书式回答：首先被歌曲吸引，后来看完片中的17和千晓的故事后，又被他们2人的故事感动。原来当初被邀请过来参与配音时，深深一脸疑问，直言怎么会想到找我来配阿木呢？现场又被喊配音老师时，十分坦诚地觉得自己不敢当，但自己一直都很喜欢配音演员这个工作。学生时代的时候，就经常会关注一些广播剧，觉得光靠一个声音就可以把观众带入到一个故事中，觉得非常了不起。没想到这次有机会和时间之子合作，也算是倒流回最初的相遇了，心里十分开心。导演可以给自己这样一个机会来诠释片中的阿木，希望有越来越多的人可以喜欢上阿木。听完深深的一番走心安利，令人忍不住想冲进电影院一睹为快。要知道，深深安利的影视作品一定错不了。首映礼现场落下帷幕后，据说全国各地不少生米都提前准备好抢票，有的陪家人，有的陪孩子，有的陪伴侣，都在社交平台表示今夏爆款动漫非明日之子莫属。尤其是深深诠释的阿木会承包整部电影1半以上的笑点，而且在配音这个领域上，深深的业务能力得到了很大的提升。当然了，这都不是重点，重点是在深深的高能配音之下，这部国产动漫《明日之力》在全国上映前就成功跻身于全网票房榜的第4名，排片场次23256，票房占比52%。一部小众国产动漫可以在短时间内就创造出如此不俗的票房成绩，一切的功劳都要归功于深深的付出。换句话说，如果没有深深的配音和献唱，该片儿可能照样能够登上热搜，但很难在全国票房成绩中位列第4，更别说排在哪吒的前面了。就目前的节奏来看，票房成绩还会逐渐上升。事实证明，优质偶像周深不仅是华语乐坛中的全能担当，在电影行业里同样也是不可或缺的一份子。话说到这儿，不知道屏幕前的各位都看好这部100%原创的国产动漫《明日之子》吗？节目最后，希望小伙伴们订阅本频道，谢谢大家。